爸爸，上次我们打倒植物大战僵尸的戴夫之后，怎么再也没有妖怪出现了？谁说没有？我去，怎么又被压在五指山下了？你是谁？怎么连我的名字都不知道？记住，我叫孙悟空。我才不管你是谁，爸爸救我。喂，孙悟空，你怎么才能放我们出来？你是拥有十万年魂环的人类，可却不知道你另外一个兄弟也有十万年魂环，难道是？没错，就是他。几百年前，他为了变成宇宙最强，盗走了魂环，只让我们这些高手心生不甘。今天就让我来伸张正义吧！伸你妹的头啊！大圣，给我们来一个实时转播，今天就让这只大猩猩好好看看什么叫天下。咱们要不剪刀石头布定输赢吧？那就来吧，石头剪刀布，哈哈哈哈！一拳超人再强也不过如此嘛，魂环是我的了。大猩猩救我！嗨，看在一拳输了的份上，我今天就放过你们吧。切，好险好险，差点露馅了。不要关注我，不要点赞我，不要评论我，我才不要做你爸爸。喂，豌豆射手，你凭什么说我和我的奥特家族都是垃圾？他们都是地球人的信仰。你和你的植物僵尸家族怕是连信仰都没有吧？喂，毛头小子，你一个地球人来我们二次元还敢笑话我们没有信仰？连一个歪嘴的豌豆射手也敢如此大言不惭？放肆！他可是修罗大人，整个大天朝都是他的。拜比拜比，我劝你们几位赶紧给我们修罗跪下！哼，你们真是愚蠢至极了！看来我要给。感谢十万年魂环斗罗大人。什么？你竟然是拥有十万年魂环的斗罗大人？花园尽在掌握，大人，豌豆射手等人该如何处置？请你指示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圣。上次打败了我的奥特曼父亲之后，我变成了宇宙警备队大队长。虽然经常有坏人入侵，可没有胆子就不配做奥特之子。我要成为全人类心中的光，然后凝聚白富美，从此走上人生巅峰。喂，小崽子，你怎么在我的地盘？这是你的地盘？是。你当我手上的家伙是吃素的吗？那一把小破枪牛什么？兄弟们，你们不是想要十万年魂环吗？给你们一人一个，从此别来烦我。可恶，我们是为了那一个魂环来的吗？一人两个。可恶，我们是为了那两个魂环吗？我们是为了守护我们的家园。一人二十个十万年魂环。成交。大圣，你说的魂环在哪儿呢？来到我圣哥的地盘就由不得你们了。这是，我去，怎么幻化风了？我说了，宇宙的管理者就是我，准备受死吧！就你那小拳拳，那就让你看看什么是主角光环。这照片是你吗？是我。是吗？是。那时候我还很瘦。这叫不是你。你说他不是我？不是。我
我说他也不是我。你们知道吗？七龙珠孙悟空有九种变身，变身一巨大猩猩。变身二超级赛亚人一。变身三超级赛亚人二。变身四超级赛亚人三。变身五金色猩猩。变身六超级赛亚人四。变身七超级赛亚人之神。变身八超级赛亚人蓝。变身九超级赛亚人玫瑰。关注我，解锁更多二次元知识。做了茶余饭后的笑谈，但是我们都不知道，世界末日只是晚来了九年。对了，你们相信光吗？儿子们，明天就是春节了，咱们的取经之路也该放一放了。爸爸，听说女儿国的饺子宴不错，不如咱们去吃它个五六七八天。哇哦，好多小姐姐哦。老色批，小心在家不认你这个爸爸。喂喂，听得到吗？喂，你这全息投影技术全世界都听到了，我们又不聋，你是何方妖怪，报出大名啊。你们既然不认识如此魅力四射、帅气绝顶的我，我就是牛不拉屎大王。明明就是弗里萨，真当我们不认识他的？就在三十之后，我终于明白这个人就是带给人类世界世界末日的罪魁祸首。敢嘲笑我牛不拉屎大王，召唤龙王。这家伙果然欺人太甚，我保护了一辈子地球，从未见过如此嚣张之人。明天，明天就是春节了。春节又叫过年，是中国传统节日之一。八嘎，现在最主要的任务是解救人类。出来吧，我的奥特家族。卡通国家军统之子，兄弟齐心，实力过万金。哼，雕虫小技，看我大招。奥特曼合体，卡通国家军统之子。没想到你们奥特曼这么厉害，我认输，那就祝你们春节快乐吧。你们相信光吗？信的话那就点赞。我是弗利萨，没错，我就是传说中宇宙的老大，恶霸的作风和阴险毒辣的手法被称作邪恶帝王，所以我此生最大的愿望就是打败赛亚人。为了实现这个愿望，我赶在赛亚人之前收集了七颗龙珠。哎呀，碎了一颗，算了，凑合用吧。小矮子，说出你的愿望。菩提是多梦，多么寂寞。所以呢？年兽大人，我此生太过强大，我希望能遇到一个打败我的对手。小意思。这个人我认识，赛亚人孙悟空的，你是谁？人类最强学渣，记住我的名字，大圣。你是谁？五六八赛亚人大圣思密达，是赛亚人孙悟空和人类学渣组成的究极缝合体。我今天来就是为了打败你。我数三个数，我们就开始。三。什么？这速度这么快？卡通国家军统之子。什么？居然扛住了我的逆幻大招，第二次大招。这不是元气弹吗？他怎么会？你以为就这么简单吗？
弗利萨，你输了，你不是我的对手。不可能，就算你再强，都打不败身为宇宙老大的我。一个人类能在二次元宇宙活这么久，就一定有我的道理。我是弗利萨，如果你愿意点个赞的话，我愿意让你来当宇宙最强。